大家好，非常感谢九龙师傅提供平台，让我们在这里交流学习。首先，这个八字是孔先生的八字啊。那么，这个他年龄今年是30岁，属相是羊。然后呢，阳历生日是在1991年11月11日的一个下午的2点50分，阴历生日是在1991年10月初6的一个未时。啊，然后我们看一下他的一个年命纳音是这个禄盘图，八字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左边的命盘，生在这个辛未年，这个己亥月，日柱是这个乙酉日，时柱是癸未时。然后呢，我们进行一下能量分析。首先，这个命主呢是乙木，日主生在这个亥月得令，但是呢，这个亥啊被克制了2次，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未跟亥虽然是一个拱合，但是天干上啊是没有这个隐患，所以说他们是这个相克的一个关系，还有他这个做了个偏财，那么呢也是克这个月令是吧？所以说这个亥的一个力量不强，那么呢他自坐呢又是这个乙木的一个酉金为这个乙木的七杀。克身力量比较强，但是呢，这个未为木的一个木户，未中有木，乙木是通根的地，但是呢，它这个亥字被克制了2次，力量不强，所以说它的一个八字啊，全局呢，除了它日元呢，这个巳跟这个地都是没有显示出来这个木，所以说它的一个是申。均衡偏弱的一个八字哈，这个是大家要着重观察一下，是吧？虽然是得令，但是要看这个月令有没有受制。那么我们看一下它一个喜用忌神，就是以申府日主的一个水木五行为这个用神，就是比肩应肖，以这个泄耗日主的一个火土五行呢为这个忌神。那么同样的话，当然是他制作这个五行金、酉金，还有这个庚辛，都是为他的一个忌神哈。这个火、土、金都是他的一个忌神。然后呢，命理的是他的一个名字哈。这个命理没有火来暖身，就需要补火的一个能量了。这个很明显的一个信息了。无论是喜用还是忌神呢，这个火怎么样都要补上来。以补齐它的一个五行流通。那么过三关的话，是吧？首先它是这个做七杀，而且呢这个七杀是透干的，自己给自己的压力很大哈。命主的反馈的确是自己经常压力会感觉很大，而且呢，尤其是今年哈，今年是这个辛丑年哈，这个辛为七杀之年，而且呢是土生金，当然它的一个压力肯定会非常之大。那么这个第二个的话就是看这个正印因为这个正印是吧，下面会有一个驿马是吧，那么肯定是断定他的房子或者说车辆都是在外地购买的，因为呢房子或者买车都是有合同，都是有证书在自己身上，所以说这个印也为证书、文书、合同这个驿马就为正印的话，肯定就是在外地购买因为这个驿马在就是不代表自己家乡的一个信息，在外面的一个信息，所以说他的反馈就是在老婆的家乡买的一个房子。然后呢，这个八字呢是只有偏财，就很容易这个财来财去而且呢，它是一个身弱的一个八字，身偏弱的一个八字命主的反馈在老婆身上花很多钱，自己剩不了多少。然后他的辰骨算命是3两9钱辰骨平云是这个持命终身，运不穷，牢牢做事，进皆通，苦心竭力成家计，道德那时在梦中，性格是这个己土，偏财是透干了，是吧？这个偏财虚透在这个里可以看这个财华来看哈。因为呢，这个虚透是什么意思？就是看这个月柱是吧？它只有这个天干、这个月支上面
有一个偏财，是吧？那么虚透的意思就是说，看它下面是不是财，但是呢，这个偏财下面做的是正印，所以说它是属于在这个月柱来说，整一柱来说，它是属于一个偏透，这个虚透的一个偏财所以说可以当做财卦来看为人会比较这个慷慨大方，是吧？与人相处肯吃苦，肯吃亏啊。另外，他的一个口才也是不错，因为呢，这个偏财的人哈，都是豪爽大方，是吧？擅长这个社交人脉关系还可以，是吧？利于他的一个事业开展因为呢，他本来也是有这个比肩，可以利于他交朋友，是吧？而且呢，这个财库里面又有这个比肩，是吧？有这个。因为这个未土啊为木的一个木库是吧？这个未中又有这个乙木是吧？所以说这代表他的一个财呀、里面是有朋友的，也有食神是吧？虽然说他的食神没有透出来，但是呢也是口才还是不错的，因为毕竟有两个是吧？而且呢这个偏财都是一前一后是吧？这年柱跟时柱代表呢这个晚年哈。肯定也是，有这个财到晚年，可以享到晚年的福，另外的话，这个也是己土偏财星虚头也容易有这个虚荣心，比如说喜欢这个排场，喜欢对外炫耀或者说展示自己优秀优越的一面八字呢只见这个偏财不见正财，且这个己土呢偏财贴身。代表这个是坏财会有这个投机取巧的一个心理他肯定是不愿意按部就班、临时工资去，所以说这种人呢就不适合在公司上班，就适合出去做生意，因为呢他就没有这个正财，是吧？他的财总是财来财去，做生意就是这样，会有一个波动，是吧？同时呢，这个主要是围绕这个偏财的力量来说，就代表他的一个。野心欲望会比较大，内心不安分不容易满足，就是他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性格，也是同时也是这个偏财格的人是吧？豪爽大方也是七杀格也是大大咧咧的。然后呢，看一下他的家庭因为这个命主主要问的是家庭问题。首先呢，他这个己土偏财贴身，在择偶方面肯定是比较注重另外一半的一个在外的条件，比如说外貌的身材、气质等等还有一些经济条件容易因为这些因素而忽略了一些为人的一个过日子的一些内在因素，意思就是说他只看重外表，不看在。看重内在，也不看重这个人是否适合自己做老婆，所以说，他这个人呢，就只见偏财不见正财呢，也代表是对这个对象，不容易让自己满意的地方同时呢，他也是这个身弱是吧？原命只是身弱，偏财旺是吧？自己是 hold 不住自己的一个妻子但是呢，又被这个妻子。会容易他的一个外表或者说一些外在的因素吸引了，那么他的一个八字未土偏财来生这个酉金七杀，这个七杀在这个夫妻宫来克生，也是临这个将星因为呢看制作这个日柱也是非常重要的，是吧？做了一个将星，代表呢自己的老婆是吧？是比较一个强势。而且呢，制作了一个七杀，是吧？脾气不太好，会给自己带来压力。全局呢，就不限这个食伤星来生财财来克印，印呢是保护自己的，财星没有起到这个好作用，加上他的一个财星是空亡了，是吧？因为呢，这个五位是吧？五位这日柱空亡五位，在这个时柱填食了，然后呢，这个时柱。的一个申酉又在这个日支的一个下面，又是填食了，所以说财星空亡的话，
夫妻宫空亡是吧？它这个是，也代表是夫妻感情啊，较为冷淡，这个啊家庭矛盾也是较多。那么日支呢，这个婚姻宫就为酉金七杀，乙木这个啊，做这个酉金临这个绝地啊，绝地也有这个绝情的一个意思，也代表是这个婚姻的一个不理想啊，夫妻感情很容易僵化。另外的是他的一个八字哈。华盖重重，而且呢，这个年的一个年柱和时柱都是空亡哈，所以说在感情上啊，他有一个内心会比较孤独啊，夫妻感情不深，就是代表自己很多事情只会自己在想，不会跟妻子沟通。那么八字的话，他的一个亥水和癸水呢，印星为用啊，但是呢，也是被这个己土和未土的一个财星所持。构成这个啊财星克印，啊妻子对自己的帮助不大，有时候还会拖累自己。然后命主的话，反映自己是倒插门，就是属于入赘的啊，所以说他的一个妻子是很强势，入赘就相当于是自己嫁过老婆这一边是吧？房子是老婆这边出钱买的，也是家里也是有地方在征收，就是。反正这个命主的一个反应就是说，哎，老婆太强势了，而且又不工作，自己在外工作，很多钱都要给老婆，然后自己呢又没有得到多少钱，然后呢又是因为入赘进了他的妻子这一边，所以说就是放屁都不敢大声的意思，就是说可以，其实大家也可以看到这个八字啊是身弱，然后呢财旺。是吧？代表是什么？怕老婆，而且呢，自作这个七杀，代表啊，老婆这边很强势，这些都是命中注定的。但是呢，我猜这个命主他刚开始也是看中这个老婆的这个钱财这一些才会入赘的，是吧？因为呢，这个偏财虚透，是吧？代表呢，他这个人很爱慕虚荣，就因为这些外表的东西。才选择这个婚姻，但是现在又来这个，埋怨这个婚姻的这个事情哈，都是有点自相矛盾的哈，就是相当于靠妻子这边发了家，但是现在又很嫌弃妻子哈，就是他给我的一个感觉就是这样哈。另外的话，我们分析一下他的一个八字的一个财运跟事业。首先，八字这个亥水正印得令，年支这个未土。月干的一个己土和时支的一个未土啊，也是为偏财，偏财来支应啊，应星受克，在求财上啊会比较大，麻烦会比较多哈，因为呢这个财坏印是吧？而且呢他这个正印啊受伤的确是蛮厉害的，所以说他是求财花费的一个心思很多，很容易财来财去，存不住钱啊。虽然说他这个啊。这个胃啊，是为他的一个财库，但是就是因为他的一个偏财啊，己土啊，做这个亥水，印星之上虚透啊，这个偏财又为忌神哈、啊，喜虚透不喜做事啊，所以说他这个人呢，在事业上呢就很利于啊事业开展，肯吃苦，肯吃亏，但是呢，就是自己。可能太爱惜这个财啊，反而就是更容易破财，存不住钱。然后呢，啊，因为呢，他的一个财星虚透，也代表他喜欢排场，喜欢对外炫耀自己的一个些优势，是吧？同时呢，他也是这个偏财，是吧？是快财来的，有这个投机心理哈。啊，对按部就班里使公司就是不满足的，如果这种人去打工，肯定就是。啊，很容易辞职。另外，他的一个八字是全阴，是吧？满盘都是这个偏星哈，偏星也是主动，也代表呢这个野心内心会比较不容易满足，不安分。这个亥水呢，临这个驿马，也代表是命中有这个远方之财、外财或者坏财哈。因为呢，这个己呀、啊，己
整一柱下面都是会有一个驿马。那么八字的话，它是空亡会比较多哈，这个年支跟时支未土都是空亡的啊。华盖会比较重啊，华盖也代表是聪明是吧？同时呢，制作七杀啊，所谓这个聪明不过七杀是吧？为人肯定是比较聪明，悟性不差啊，学习一些技能方面悟性还是不错的。那么八字的话是吧，属于这个啊酉金七杀来生这个亥水正印哈，也属于它属于这个啊杀印相生的一个组合。那么杀印相生的人肯定是利合做官做武职，是吧？工程建设也类似。为什么是这样的？因为呢，做工程建设的人他需要管理，是吧？他相当于在这个建设之中是一个总的一个统筹的一个人，他也需要这种武职的这种能力。才会能把这个工程各方面都协调好，会比较适合这个命主可以继续工作这个工程建设，因为这个命主就是工程建设的。同时呢，相关专业也要精研精修好另外，他的一个印星也代表他的一个证书、证件等等因为他的一个印为喜用神是吧？所以说他可以多考建筑或者工程类的一些资质的一些。证书对事业会有发展。那么身体的话，就是土旺金旺，土金分别为这个肠胃、呼吸道疾病的一些要注意这方面的疾病。同时呢，八字是缺火，这个火是没有的，所以说要注意这个眼疾，因为呢这个火主这个眼睛没有的话，他的一个八字没有的话，就肯定跟眼疾是有关。同时，心脏血液的疾病也要注意。那么子女的话，就是七杀旺是吧？这个生男孩子的缘分很大，但是呢，他是时柱空亡，而且呢，也是天时了，代表呢会与这个孩子的一个缘分差。然后命主的反馈，因为自己是刀山门嘛，妻子太强势了，生下的男孩子。也要跟这个母亲姓，而且孩子也是喜欢与这个母亲亲近，不喜欢自己这个也是跟这个是空亡的这个信息会有关的然后另外的话就是丙辛伏马虎，乙己属猴相，这个虎属就是寅子都为珍贵人因为这个寅为比肩，劫财是吧？为劫财，然后呢这个子。为这个应肖是吧？所以说为他的一个珍贵人是他的一个喜用神，五跟马就是这个申猴都为甲贵人因为申为这个正官，这个正官的话是吧？这个命主不喜官了，就是不是他的一个用神是吧？包括这个五马是吧？这个五的话，因为呢他命中虽然是没火，有火来。翻身会比较好，但是呢，这个年柱跟这个时柱都是有位，五位一相合，无论它是合火还是合这个土，它都是不利这个命主的。所以说，这个五也是为甲贵人因为呢，它本来这个土就很多，是吧？五位一合土，那反而就是这个命主更加弱身了，是吧？那么。这个命主的话，它最主要是跟我说的是八字的一个婚姻问题，是吧？我建议他就是回头想想，当初和妻子结婚的一个初衷是什么？如果是和金钱有关的一个建立的一些纽带，那么婚后的一个实际情况，刚开始预想肯定会有一些落差，会导致这个纽带断裂了。那么感情的一个婚姻上会有一些不平衡。产生矛盾也在所难免，主要是就是他选择入赘是吧？就是选择了他的一个婚姻和生活，就是前面种下的因，后面就会得相应的果是吧？当初决定入赘，又因为拆迁的问题、征收的一些问题，难免会让人家就是闲言闲语，自己也会因为这个心理素质，放大别人对自己的一行，一言一行觉得有意无意都在说自己，最主要还是要看这个命主，
不要给自己压力，要放平心态，多去跟妻子去沟通各方面的事情。我觉得这个才是最终的一个解决方案，而不是说在风水上要有什么去解决，最主要还是自己的一个心态问题哈。当然说我们可以帮他去做一些调理，也是没有问题的，但是最主要是要自己心态上的一个调整。然后呢，我们看一下2021年的一个运程分析。首先呢，这个一月是这个庚寅月，正官劫财，正官合身，乙庚合金地支哈。然后呢，地支又是有这个寅亥合木，这个月呢有可能是在这个领导身上花钱，因为那个寅亥合木。是吧？这个木的力量很大，就是劫财的力量很大。那么农历二月的话，就是这个辛卯月，这个辛卯月的话，七杀比肩，七杀众生，这个月有可能会被小人所害，而导致压力大。而且地支亥卯未伤合，木的力量比较大哈，有可能是遭这个同辈的人所害。因为呢，亥卯未增加这个比肩的力量哈。那么三月份就是这个壬辰月，壬辰月就是正印、正财、丙壬冲、辰丑破哈。在母亲对或者长辈的身上花钱，要注意这个母亲的身体，因为丙壬冲冲的是这个正印，正印代表自己长辈或者母亲，而且地支又是辰丑破。这个财跟财打架啊，肯定就是因为财的事情啊，要泼出去，也是因为辰丑破嘛。而且呢，这个辰丑也为他的一个财，是吧？财一打架，就肯定要破了，是吧？那么要注意这个母亲身体。那么四月的话，就是这个癸巳月，枭损伤官，巳酉丑合金，七杀的能量是很大的。是吧？这个月要注意这个口舌纷争的事情，而压力大，而且这个月会非常不开心，是吧？首先，他临了这个枭神，就是不开心的一个信息。那么呢，他的一个地支又是这个巳酉丑合金，七杀能量很大，而且呢，巳又为这个伤官，是吧？口舌纷争，所以说这个月压力会很大哈，而且要注意小人。那么五月的话就是这个劫财食神，那么五位是合火的，为什么是合火呢？是吧？这个月五月是吧？是一年之中这个火跟阳气最旺的时候，所以说它的一个火的能量很大，所以说这个月的话就是合火而不是合土。那么食神力量很大，是吧？这个五位食神在吃喝玩乐的一个花销。这个月会变得很大，因为呢劫财食神是吧？六月的话就是这个比肩偏财，这个月呢是流年与流月的一个天克地冲，要注意这个与朋友合作之事，有可能是被这个朋友劫财，或者说求财不得天时，就是很多机会会错失。那么农历七月的话就是伤官正官，而且呢天干是有个丙辛合伴是吧？伤官见官。又是合伴七煞要与这个小人有纷争冲突哈，是吧？这个月都是见官煞，要小心一点哈。也是同时会有这个与政府打交道啊，是吧？执法单位的一些异象。那么农历八月的话，就是这个食神七煞，这个丁酉月哈，这个地支是有这个丑，有丑是这个合金。那么七煞还是当令，那么还是有个丁癸冲啊。这个月呢，要注意这个孩子的一个身体，因为丁癸冲冲的是这个石柱哈，代表自己的一个事业跟孩子，所以说以及自己身体还有这个不顺之事，因为这个七煞当令是吧？这个七煞在哪里呢？在这个自己的一个。胯部，还有这个呼吸道、肺部的一些疾病，是吧？以及这个七煞代表是压力、小人，
所以说这个月要注意哈，非常过得非常不好。然后呢，九月的话就是这个戊戌月，戊戌月为正财月哈，这个地支呢是丑未戌三刑，要注意这个脾胃的一个问题，土为脾胃。那么天干的话是戊癸合火，有这个食伤之意。因为呢，一合火的话，这个食神跟这个伤官都会增加一些力量啊，反而他这个财旺之月，反而因为这个因为财所困哈，或者说因为老婆的事情，会跟老婆吵架，因为这个正财也是自己的老婆的意思，所以说前面戊癸合火是吧，有这个食伤之意啊，有可能是跟老婆出去吃吃喝喝，用很多钱。有可能是，因为一些事情跟老婆吵架，所以说这个月也要注意。那么己亥月的话，就是这个农历十月，那个偏财正印，己亥月这个月呢，会因为工作、钱财的事情上，有这个合约要签。那么11月是这个正官枭损，正官合申，是吧？这个乙庚合金。而且呢，这个子丑也是和土，这个月呢会与自己的一个领导在钱财上会有一些不愉快的一个事情啊，这个月要注意哈。因为呢，子丑和土这个财被合了，是吧？这个因为钱财的事情不开心，这个子为枭损。那么正官是吧？这个正官贴身，肯定是因为自己管理自己的人。在钱财上会有一些不愉快的事情，那么在最后一个月的话，就是一个辅寅月，七杀偏财啊，七杀是冲身，是吧？丑未还冲，地支丑未冲，是吧？这个月会因为钱财的事情压力很大，而且呢，这个丑未冲是吧？冲到了自己的一个母亲家族，或者说母亲的一个身体，还有自己孩子的一个身体啊，要特别注意。好的，我的讲解就到这里了。如果有讲的不好的地方，请大家多多指导，谢谢大家。